还是跟大选有关。那么看到国民党近期在感觉上面，党内外的整合策略已经越来越明显哦。怎么说呢？对内感觉是更强硬了，不过对外好像也更软了。好，凡是呢，只要有破坏党内的团结的部分，恐怕都会跟过去不一样。过去呢是要以和为贵，但是现在感觉呢是比较有态度，比较强硬。好，甚至会祭出党纪。好，来看到的是。这个南投县的副议长潘一全哦，他就来炮轰说侯宜是无情的关公，还说侯宜如果当选的话，他就要吃素一辈子。那么看到国民党的这个立法院党团的总召曾明宗，同时他也是侯友宜办公室组织召集人。好，他说呢，欢迎他赶快吃素。他说现在吃素也很流行啊，在酸他。那感觉现在呢，为了在整治党内的纪律，所以都是直接来炮口对准当事人来批评的。那么前国民党秘书长李乾龙说，不能够因为个人的恩怨不愉快就牵扯到选举啊，还是要以大局为重的。好，那看到前苗栗县长徐耀昌，他之前呢，在这个苗栗的一个场合上面哦，他公开来说，他说当然不只要下架民进党，他还说要下架国民党，而且呢，他说是有感而发。原本啊，他说是口误，后来他说是有感而发。那他卸任县长之后呢，来参加党内立委初选，他问说中央有谁关心过我吗？好，不过看到国民党考纪会当然好想要来祭出一些处分了。好，曾经接受国民党2次提名，并且因而来当选担任苗栗县8年县长的徐耀昌，竟然呢在他人的造势会场上面公然脱口而出说要下架民进党这样不当的说法，纷纷呢向国民党来表达不认同。好，很多同志来跟国民党表达不认同，所以考纪会认为说有必要尽速查明来以明党纪。那我们刚刚说到，现在对党内感觉上面更强硬，对党外更柔软。好，比方还有什么呢？看到这个是国民党的发言人，好，这个萧敬言，因为呢他呛说啊，郭台铭输不起，好，所以呢这样的言论传出说让高层有点不满，所以他请辞。那么其实党内高层虽然说反对党内现在鼓吹这个郭台铭独立参选，但是或许也不想要刺激郭台铭。好，所以是不是因为这样子这个萧敬言承受不住这个压力，好，所以来请辞发言人呢？另外看到的是呢，这个考纪会现在已经不惜来祭出党纪，要清理门户，好，确保党内的一个团结。那么刚刚说到对外的姿态更柔软，包括这个像是党主席朱立伦啊，在面对昨天新竹市长高虹安被贪污的部分起诉的事情，好，他也是给予比较柔软的回应，感觉上面有保留一些合作的空间，跟其他在野的势力来整合，保留空间，态度持续的放软，好，希望可以在近期来说水到渠成。那么我们刚刚说到这个潘一全哦，好，针对侯友宜来开炮。那他说呢，侯宜如果当选就要一辈子吃素。不过侯宜呢，是因为行程比较紧凑，没有做出回应，而担心会产生骨牌效应，会不会再有人来跟进，甚至有退党的可能呢？好，国民党积极来整合地方的派系，党主席朱立伦就呼吁说，不挺分裂，要顾全大局。协工的问题、协电的问题、两岸的问题。这往往都是影响到整个经济的发展。只要侯友宜有机会带领国家，所以政府有责任把这些做好，不需要用政治干预。选务市政两头烧，侯友宜回访新北市出席 AI 园区上梁典礼，点出缺电缺工的窘境。不过党内整合也陷困境。现在还是帮我们讲一下，好，不想要反驳，说中南部是为了整合线。来南投县副议长潘一全深夜抛出震撼弹，痛批侯宜主打关公重承诺竞选形象广告，更呛他说是无情关公。大酸说侯若当选，他一辈子吃素。对啊，本来就是义气嘛，仁义嘛，对不对？你连这种你都关公的精神你就不懂了，你拜这个关公是拜假的吗？我嘛袂支持国民党以外的任何一个候选人。
他虽然呛明不会支持国民党以外的任何候选人，但恐怕还是会引发地方派系的骨牌效应。只不过在彰化县议长谢点玲表态之后，这股挺郭独立参选等于保送赖清德的忧虑，也在蓝营基层蔓延。侯友宜会被当选，不是任何单独个人的臆测。至于他想吃素，现在吃素也非常流行。对于情绪性的发言，我们深感遗憾。团结真有力，我们会继续集结所有的力量。侯友宜市长是关公的信徒，对人有情有义，最是尽忠职守。国民党中央也趁此怕保送影响这股危机感气氛，积极下乡进行整合，免得过去铁票地方派系被挖墙脚。国民党主席朱一伦也在温情喊话，要顾全大局。分裂是绝无可能的，也绝对不挺分裂。那也只有团结，小我会小一点，大我要大一点。侯友宜想攻中南部，盼能够整合派系，拉抬选情，回防新北要攘外，也要安内，用关公精神泛蓝整合，不团结吃素吃荤都一样。结果香港家与新北报道。而市议员李博义认为，潘一权应该不会是骨牌效应当中其中一张。他说呢，国民党要跟郭台铭清楚切割，否则徐耀昌事件也会再度重演。那国民党还要选什么呢？那会不会是最后？会不会是骨牌的其中一张啦？我个人认为不太会是，因为你说郭董会不会去正式的最后11月登记参选，我不知道。但是我认为郭董去登记为被联署人，他9月就我觉得我就会去了。老实讲，我觉得会联署一定会去，对。所以在这过程当中，我认为国民党态度就是很简单，当郭董已经去作为这被联署人之后，态度就要直接先画出来了，要不然国民党还要不要选了？尤其是郭董的前面2场在南部的一些造势活动，很多我们党公子讲的话已经是，更不要说彩虹线啊，是已经影响到我们整个党的声誉的问题了。包括了你说下国民党的这些词语，这原则上如果国民党再没有态度的话，接下来一定会有国民党的候选人直接拉起郭董的手说动算了，一定会有嘛。所以该要有态度一定要有。而现在我认为郭董的状况为什么不会变好？原因就是因为当他坚持要选下去的时候，虽然看到这个副议长是感觉起来是支持郭董的，可不要忘记谢点玲议长他怎么讲。他说他不管郭董如何，但是他绝对不能接受郭董独立参选，因为他知道如果独立参选，结果会是什么？一定是国民党整个崩盘，蓝营崩盘，让民进党躺着选上。所以我觉得对于整个泛蓝是有这个共识的。所以对于郭董而言，未来的路我认为不会那么好走。但对侯市长而言，我倒觉得未来的路比想象中好了非常的多。我觉得有个很重要的就是选举终于稍微有点回归到正题了。侯市长最近提到一个非常重要的政策是能源政策，这个很重要。当时民党能够上来反核，一直是民党非常重要的一个神主旗。但现在民众渐渐发现，反核不是不行，但是整个过程当中是否让民众反而付出了更多的代价？所以侯市长在这个政策上面提出他的想法，我觉得这可以得到很多选民的支持，不管他是蓝的或者是浅蓝中间，可以得到所有的选民了解到啊，原来侯友宜市长终于不要再跟其他人讲口水了，因为很多人有些年轻人真的不喜欢，每天听到口水啊，听到八卦那些东西，对于国家是没有帮助的。所以侯市长渐渐我就回到正轨了。所以接下来我觉得少一点口水，多一点政策。端出一些牛肉政策，对中间选民、年轻选民，我觉得那是真的有吸引力。太阳星全效克菲尔益生菌，我吃了2-3天，最明显的感觉是睡眠品质竟然变好了。睡得好，让我整个人工作更专注，心情也变得更稳定、更好。因为太阳星全效克菲尔益生菌，才让我认识到克菲尔益生菌，它是由多支菌种的益生菌所组合而成。不仅能够维护消化道机能正常运作，还拥有多种有益健康的保健功能，相当强大。你知道吗？有台大教授专门研究它，称它是神仙的礼物。上千篇的国际研究证实，克菲尔益生菌不仅帮助肠道健康，肠道菌透过肠脑轴影响全身器官，所以维持肠道菌丛的平衡是解锁身体健康、精神健康的钥匙。对帮助睡眠、维持好情绪真的很有感，也因为这不是药，有季节敏感、代谢困扰、关心恶性细胞风险的好朋友，选择太阳星全效克菲尔益生菌，做好日常的保养，身体健康没负担。每日克菲尔，时刻美好 ，Good Feel Feel Good， 请上快点购健康下单，输入我的推荐代码，有额外的折扣。